欢迎回来，这里是薛定谔梦见猫。婚姻不易，且行且珍惜。但如果要给这个珍惜加一个年限，是多久？马伊琍给文章的答案是5年。从2014年文章出轨到2019年2人结束婚姻，从5年前马伊琍写下且行且珍惜，到5年后两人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。不少人对两人的离婚并不感到意外，称两人终于还是离了，语气里尽显理所当然和众望所归。很多人更是直接鼓励马伊琍，你值得更好的人。两人有过裂痕的感情，终于在跌跌撞撞中走到了尽头。而当年接连拍摄爆火电视剧《男1号》的文章，也从台前走到了幕后。只是命运里所有的艳遇都有价码，当时的文章并不知道，婚内的一次越界会对接下来的人生产生多大的影响。文章形象的崩塌源于2014年的周一见事件。2014年3月28日，南都娱乐周刊主编谢晓发布了一条微博，称某位男星想要花钱压下负面新闻被拒，并暗示周一将会发布重磅消息。网友们一下子被点燃了好奇心，不少人揣测会是什么惊天大料。3天后的周一，文章和姚笛在街头拥抱缠绵的照片公布，照片过于清晰，证据过于扎实，直接坐实了文章出轨的消息。当时正值马伊琍生2胎不久，媒体还曾拍到马伊琍独自带孩子外出吃饭，神情憔悴。做丈夫做父亲的文章却在2000多公里外的深圳为自己的情人庆祝生日。再往前推，文章出轨时应当正是马伊琍怀2胎期间，孕期出轨，哺乳期会小三，还被曝光到全网皆知。大家都十分好奇马伊琍会做出什么样的反应。令人出乎意料的是，2014年3月31日，新闻曝光后的第2天凌晨，马伊琍发布了微博：恋爱虽易，婚姻不易，且行且珍惜，是就此事给出了最终的态度，原谅。后来接受南方人物周刊的采访时，马伊琍对记者说的话似乎能够解释她选择原谅的原因。伤害过你的人也好，你觉得你遇人不淑也好，这些都是你人生当中宝贵的经历，你不经历这些，怎么可能变得强大呢？此后的5年，马伊琍从家庭重返了荧幕，佳作不断。文章还在马伊琍的生日上补求婚，现场十分感人。经历过劈腿伤害的马伊琍确实变得更加强大了，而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出轨事件之后，文章的事业一落千丈。得到了马伊琍原谅的文章，并没有得到观众的原谅。在被曝出轨前，文章和马伊琍曾是娱乐圈的模范夫妻。2011年，文章在《非常近距离》节目中称自己最骄傲的事情就是我的女人叫马伊琍。还是在那一年，文章被评为第18届北京大学生电影节最受大学生欢迎男演员。颁奖时，文章高调表白妻子马伊琍，称自己永远是妻子背后的小男人，是她最忠诚的粉丝，永远崇拜她。一个爱妻如命的好丈夫形象跃然屏幕之上。这世间难得的深情人设，为文章吸引了不少粉丝。然而出轨事件导致文章的人设崩塌，大量粉丝也不再为文章的作品和形象买单。当年一时情难自禁，在妻子孕期出轨的文章，也许并没有料到这一时冲动带给自己的是怎样的满盘皆输。出事前爆火，接连参演现象级作品，每部中都出演男主角的文章，出事后却身价暴跌。在友情出演不少作品后，更是干脆从台前转向了幕后。颜值演技都在线的文章，曾凭实力大火，如果没有经历劈腿一事，也许现在可以有更好的发展前景。眼见被自己伤害过的妻子超越，渐渐甩开自己，不知道文章作何感想？如果再给文章一次机会，他还会不会选择出轨呢？答案也许并不如人们所料。文章不是个例，从微博出事至今，人们不知道津津有味地观看了多少场出轨大戏，从姚晨凌潇肃到黄毅清黄奕，从董洁潘粤明到白百合和陈羽凡，从张雨绮王全安再到王宝强和马蓉，每一次都是吃瓜群众的狂欢。而绿帽事件的典范，要数2017年末轰动一时的李小璐做头发事件。丈夫贾乃亮直接被推向了舆论的风口浪尖，被出轨、被戴绿帽的他，前一刻还沉浸在妻子貌美、孩子可爱、家庭美满温馨的生活里，下一秒就被卷进了舆论风暴，被迫拎起来接受了一场漫长的舆论凌迟。人们开始疯狂捕捉贾乃亮过往生活、影视剧里、综艺节目里每一个和绿色相关的镜头，然后制成调侃的表情包。热情的吃瓜群众时刻关注李小璐的动态，愤怒不已的讨伐者紧追不舍王宝强离婚案。人们茶余饭后消遣着名人离婚出轨的八卦，站在道德层面上或同情或审判，却忽略了自己身边不知从何时起，出轨早已成为了一件极为普遍的事。近些年来，中国的婚姻正经历着翻天覆地的变化。
自2013年以来，每年结婚人数越来越少，离婚人数越来越多。相关数据显示，2017年共有437.4万对夫妻办理离婚手续，比2016年增长5.2%，离婚率为3.2%，就是说每1000人中有3.2对夫妇离婚。到2018年上半年，数据显示539.6万对人结婚，193万对人离婚。也就是说，每当2.8对新人结婚的同时，就有1对夫妻离婚了。而据调查，在离婚的原因中，伴侣出轨占据极大的比重。以北京市一中院为例，2014年至今审理的853件离婚纠纷案中，女方主张男方存在婚外情或者家庭暴力的比例分别占到了70%、85%以上。腾讯问卷也曾经做了68119人的有效调查，发现60.2%的男人和38.1%的女人都曾经出过轨。但男性和女性的出轨对象有着很大的差异，女性出轨主要集中在同事、朋友和同学，还有前男友，陌生人不多，而男生出轨的对象更多的是陌生人。据中国人民大学性社会学研究所所长潘绥铭调查，40%的一夜情存在于熟人圈，双方不会因为一夜而断绝往来，1/3的人激情过后仍有联系。到2015年，在中国7.5个妻子中大约有1个人曾经出轨，平均每3个丈夫中就有1个曾经出轨。美联社在2014年公布过一组数据，在一生所有的亲密关系中，至少出轨过1次的男性和女性比例都超过50%。从生物学角度来讲，哺乳动物的天性是喜新厌旧。美国著名性学家金赛举过一个例子，在大多数哺乳生物中，当个体遇到一个新的伴侣或进入一个新的情景时，就会变得更加生机勃勃。猴子如果长期在一起，就会很少互相引发性唤起，性交合前的爱抚只有拖得很久才能积累起足够的刺激，而日后的性交合也变得很少有生气。但是一旦来一个新伴侣，雄性和雌性一样，都会变得更容易引发性唤起，更朝气蓬勃地与新性伴侣性交合，性交合前的爱抚时间也缩短到最低限度。显然，人也属于大多数哺乳动物之列，更何况在动物性之外，出轨还关联着更复杂的人性。金赛曾对非婚性行为，简称出轨，做过考据，结论是在全世界一切时代和一切民族中，已婚男性和女性都存在非婚性活动。也就是说，出轨行为和婚姻一同诞生，并一同存在至今。它深深印刻在人们的基因中，无法被抹杀，只能用规则来束缚。在部分中东国家，上千年来都保留着以实行惩罚通奸者的习惯，将受刑者捆起来，用沙土埋在坑中，仅露出上半身，然后由行刑团轮番捡起石头，将受害者活活砸死。在中国古代，曾对偷情的女性处以浸猪笼的死刑，将女性捆在笼中扔进水里溺死。到了现代，这样残忍的措施已不复存在。某一期奇葩说曾请到过著名性学家李银河，他提到在2000年修改婚姻法时，法学界曾提出立法打击婚外性行为的意见，最终未被采纳。婚外性行为的普遍程度到了法不责众的级别，许多人会怀念自己的父母、祖父母的时代，从一而终，白头偕老。那个年代，车马邮件都慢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可惜越到现代，这些越像是幻觉，因为爱情和婚姻本就不是一件事。现代社会又加速了二者之间的矛盾激化，人们无法否认，在一定程度上，婚姻制度与人性之间存在矛盾关系。当生存与温饱已不是亟待解决的问题后，人们更倾向寻求一种相对独立、相对自由的伴侣关系。在西方，非婚同居的比例已经接近50%，与此同时，婚内的出轨现象也愈加普遍。日剧《昼颜》中将婚姻和出轨看得十分透彻，结婚就是用失去热情来换取安稳，而出轨则可以用新汲取的经历换取对爱人足够的包容。相遇、相爱、纠缠、回归，这是许多出轨真爱的故事脉络。故事的最后，一切仿佛回到最初，世界似乎也没有因为出轨而改变什么。但最难恢复原样的是人心，在夫妻双方的情感上狠狠地撕裂一道口子，再试图缝合，或者选择在婚姻中建立一段不伦爱情。不论最终选择婚姻还是爱情，许多东西都再难如旧。爱上新人是基因作祟，在人生漫长的时光里，总有走神的时刻。只不过在每一个意乱情迷的岔路口，有人向基因臣服，有人紧握住责任。多年陪伴也许不敌一次怦然心动的后遗症。
这或许是当代婚姻中难以避免又令人唏嘘的一幕衷肠。孰是孰非，只有当事人有资格评判。只是在理性与感性交错时，能保留一份清醒，不被欲望卷入漩涡的人，才会离幸福的真谛更进一步。薛定谔梦见猫，好奇心连接你我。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